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到了巴黎南边的一个小城图尔，它所在的图尔卢瓦尔河谷都会区被称为法兰西花园。图尔这个小城非常小，面积只有34平方公里，人口也大约只有13万人。图尔城虽小，却非常精致。曾在文艺复兴前期，因路易11的长居而一度成为了法兰西的首都。我们现在看到的图尔老城，大部分的建筑都是在2战后重建的，因为在1944年6月诺曼底登陆后，为了解放图尔，大部分的建筑都遭到了损毁。我们从图尔老城美丽的市政厅一路走到法国第一大河卢瓦尔河的河畔，我们沿途还看到了图尔圣加迪安主教教堂。这座哥特式风格的教堂已经有快1000年的历史了。在图尔城的周围有很多著名的法国古堡，像舍农索堡和香波堡等等，这些都是私人的古堡。如果您的时间充足，可以选择1-2个古堡去体验一下在那个时代法国私人古堡的豪横。